大家好，我是可嘉妈妈，欢迎来到我的频道。这里每天分享各种实用的养生知识，希望能给您带来健康。如果您觉得本视频对您有帮助，请给我点个赞加订阅，谢谢。有很多中老年朋友早上起来总有那么一口痰，甚至有一些喉咙里面有很多的痰，总是感觉吐不完。特别是一些肺气肿、慢支、慢阻肺的人群，喉咙里面总有特别多的痰。其实这个痰是怎么来的？如果您是这一类人，一定要有个认知。其实这个痰是湿聚成痰，不管它是痰也好，湿也好，它们可以说是同一类的东西。那么这个痰湿到底是怎么来的呢？很多人以为这个痰湿是喉咙的问题，其实它是肺的问题。在中医里面认为，肺是储痰之器，脾才是生痰之源。这个肺其实跟我们的脾有很大的关系。中医里所讲的脾，除了消化我们的食物，这个功能也叫做润化水谷。除了这个功能以外，它还有一个功能叫做运化水湿。如果我们的脾虚，那么运化水湿的功能也就会降低，这个时候体内的水湿就会积聚下来，水湿慢慢积成了痰，所以喉咙就会有吐不完的痰。我们认识到这一点就知道，所以我们在治疗这个痰的问题，就一定要先去健脾祛湿，把脾健运起来，这样它运化水湿的功能才会强健，水湿少，痰也就没有啦。今天就来给大家分享一道食疗茶饮，将它们搭配在一起煮茶喝，这样能够很好的起到一个健脾又能够润气，还能够燥湿化痰的作用。首先我们来准备一块生姜。生姜不仅是我们日常生活中常用的调味品，它还具有非常好的药用价值。生姜味辛，性味温，具有发汗、解表、温中、止呕、温肺、止咳、解毒的功效，还具有醒脾、开胃、增进食欲的作用。民间也有说，早吃3片姜胜过喝生汤，说明生姜应该是在早上吃比较好。一天之计在于晨，早晨人体阳气生发，需要提起精神面对一天的工作，因此早晨吃姜对人体补充阳气、醒脑提神是非常有好处的。生姜肉脾味精，具有开胃助消化的作用，吃生姜还可以驱寒，特别是当天气出现变化的时候，吃上几片生姜能够通阳御寒、温脾暖胃，激发脾胃的消化吸收功能，散发体内的寒气，这样可以起到预防感冒咳嗽的作用。特别是对于一些胃溃疡、虚寒性胃炎、肠炎的病人，经常吃一些生姜，能够有效的改善恶心呕吐的症状。古人常说，冬吃萝卜夏吃姜，不用医生开药方。在夏天炎热，经常吃生冷冰凉的食物多，所以在夏天多吃一些生姜。生姜用食盐把表皮搓洗干净，然后切成细丝，先装入盘中备用。接着再来准备5克左右的陈皮。陈皮可以理气健脾、燥湿化痰。理气的意思就是当脾胃的气息不顺畅，出现脾胃饱胀感时，陈皮可以理脾胃之气，提高脾胃的运化能力，所以又叫做理气健脾。另外一个燥湿化痰，就是说正常吃了食物以后变成了营养物质，但是当我们吃的食物变化不彻底时，就变成了痰，它们也叫做病理性产物。这个物质可以把多余的痰运化开，运化得更彻底，所以陈皮总体来说是助消化、助运化的药物。再来准备5克左右的百合。百合性寒，具有补肺阴以及清肺热的功效，有助于缓解阴虚、肺燥引起的干咳、少痰、咽喉干燥、声音嘶哑、咳血等症状。百合味甘，入心经，既可以养心肺滋阴，又能够清心肺之热，还有一定的安神作用，所以治疗虚热上火引起的失眠、心悸、多梦、神志恍惚、
百合具有非常好的润肺止咳、清心安神的作用。我们先把陈皮和百合清洗干净，放入盘中备用。接着再准备10克的茯苓。茯苓具有利水、渗湿、健脾、明心的作用。茯苓还可以把湿气从小便中排出去。茯苓既可以驱邪，又能够扶正利水而不伤正气，所以茯苓是一味具有利水消肿的药物。它可以治疗各种寒湿导致的各种水肿，善于渗泄水湿，所以它对一些痰湿、气胀有一定的治疗作用，尤其是对于脾胃虚弱导致的泄泻也非常有帮助。再来准备5克的甘草。甘草有止咳化痰的作用，甘草中含有一种叫做甘草次酸，它可以促进粘液的分泌，具有止咳润肺的作用。用甘草搭配陈皮，化痰止咳润肺的效果会更佳。甘草还具有消炎杀菌的作用，因为甘草中含有黄酮类和三铁类化合物，它对于一些细菌和病毒引起的感冒咳嗽非常的有用。我们先把茯苓和甘草清洗干净，然后也放入盘中备用。接着把准备好的食材倒入养生壶中，加入大约1000毫升的清水，用花茶键给它煮上30分钟。制作视频不易，亲爱的朋友们，如果您觉得我分享的视频对您有帮助，请您动动您发财的小手，给我点个赞吧，也可以在下方点赞、评论、加1，感谢您的支持。30分钟之后，我们这道茶就煮好了。煮好之后，加入几块冰糖。冰糖不仅可以增加整道茶的口感，而且它还具有非常好的润肺止咳的效果。等待冰糖融化，我们就可以倒入杯子里面，趁热时候饮用，效果会更佳。有时间的朋友，里面的食材可以重复煮上1次，尽量在上午喝完。这道茶里面加入了生姜、陈皮、茯苓、百合、甘草，可以很好的去除我们体内的痰湿，调和肠胃之气，健脾益气，燥化水湿，养肝护肝，对身体好处非常的多，有调理补益的作用。平时痰多、咳嗽、气运不畅、消化不好的时候，可以多煮这道茶来喝。因为这道茶里面加入了生姜，所以我们一定要在上午之前喝完会更好。这道茶喝起来有一股淡淡的陈皮香味，而且还加入了冰糖，喝起来是微甜的，非常的好喝。喜欢的朋友可以收藏起来试试哟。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啦，感谢大家的观看，我们下期再见。